兄弟们，最近出了一首这个《皮皮虾我们走》这首歌，贼火，老多大主播都在喊了。我今天给你们喊一遍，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东北老爷们版的皮皮虾啊！喜欢的点赞、转发、评论啊！你是一朵小菊花，么么么么哒。皮皮虾，我们走，去找一个男朋友，吃炸鸡，喝啤酒，还能一起拉拉手。皮皮虾，哥哥会唱捉泥鳅，捉泥鳅呀，捉泥鳅，哎呀哎呀，咻咻咻。皮皮虾，大鼻涕，一言不合就生气，哥哥陪你打游戏，快放开我的巧克力。皮皮虾，拉拉手，一个的路一起走，不想再做单身狗，人家也要吃烧烤。皮皮虾，快醒醒，今天早餐我来请，冰淇淋加甜甜筒，你有没有想电影？皮皮虾，小红花，放学赶紧跑回家，胸前秘密不要抓，仙女也要啪啪啪。我就是小白菜，爱学习，长得帅，学前班我跑得最快，老师都说我可爱。不抽烟，不喝酒，撸啊撸能暴走，路见不平一声吼，我就差一个女朋友。猪八戒，孙悟空，哎嘿，会武功，学校像个大旋风，感觉身体被掏空。小菊花，一朵朵，优衣库呀火呀火，老司机你不要躲，帮帮忙吧，带带我。一选三，喊口令，小朋友全搞定，我跟华强关系硬，哎呀老铁没毛病。安全包包现游戏，不整了能咋地？2017努努力，三星剩他一个亿。怎么样，老铁？没毛病啊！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。